Hello， 我是学生 Duper 鲁鲁鲁。今天要来分享欧罗近期热衷游玩的一款新游戏《奥丁审判》。本次会来主要分享一下关于游戏中的四大职业与八大分支，大致让大家了解一下关于游戏中这些职业的相关特性，同时也会说明平民玩家与客栈玩家比较适合选择的职业。由于这是一款典型的韩系作品，不只是画面表现优秀，职业分支和多样的养成要素也让人目不暇接，但也因为养成难易度不一，所以在开头选错职业的话，很容易在脱网期就落后人家一大步。所以今天就让露露来为大家解析一下各职业的分支，让各位能够依照自己的需求选出最适合的职业哦。那影片开始前，若你还没有订阅露露的频道的话，记得先订阅一下哦。首先，我们先来看看职业选择中最左边的女巫，也就是法系职业的选项。女巫算是本作中单论火力最强的职业，不管是哪个分支，在伤害表上都远远超过其他职业的表现。不只是出出手段众多，爆发力也相当强。但相对的法系职业，因为 MP 的限制，再加上本作并不存在法力药水，只能靠 MP 自然恢复的属性来提升回魔速度，导致女巫系的续战力不佳，同时防御力也在基础四值中偏低。而这样的女巫，她的分支职业有两种，首先是最典型的大法师。啊，不是恐怖片的那个大法师哦，是相当传统丢火球和暴风雪的那种法师。大法师擅长分野，技能组上属于 AOE 伤害和控场，可以使用各种属性打出范围伤害，也有吸收魔力和冰盾的技能，适合喜欢在野外挂机练功打 PVE 的玩家。大多数环境下也会比另外一个分支黑暗巫师更有续战力和硬度，只是在单体极限输出和打架上不如黑暗巫师。黑暗巫师则是以 debuff 和控场为主打的职业，也是洛洛选择的职业。黑暗巫师是单体输出的王者，配合毒属性的连续技，它可以打出这个游戏最高的爆发伤害，也是少数无氪玩家有机会单凭火力反咬一口的职业。在瓦尔哈拉大战之类的多人 PVP 环境下，就算是洛洛我都可以轻松捡到两三个尾刀。由此可知，这个角色的火力有够夸张。但相对的，虽然它会吸血又会石化这些强势的技能，但防御力却是八种分支职业中最软的一个，是真真正正的玻璃大炮。所以中期开始挂网会有点辛苦，就像是遇到一些主线章节最后的单挑 BOSS 环节时，常常都要使用掉升级大法或是喝伤成水才能熬过。不过不得不说，黑暗巫师的造型真是辣到不行。接着我们来看看战士，战士当然就是坦西的近战职业了。这个职业在单纯的防御和控制上比较出色，虽然因为近战的攻击距离比较短，若不是课长的话，会很容易导致你在练的速度上可能会有点慢。因为等级和大部分玩家没有差距的情况下，只能一大堆人在同一块区域抢怪，手短的劣势也让战士会一直在追空气。但不论是防御系还是攻击系分支，只要你有钞票，就能成为强中之强，算是一个比较适合客长和拥有一定资源的老手游玩的职业。战士的第一个分支是防御型的捍卫者，就是一般俗称的主坦啦。这个职业的特色是拥有大量的减伤和嘲讽晕眩技能，不只是很擅长控场，在中后期开始需要大量组队挂网时也相当受到欢迎，可以说是本游戏最硬的职业无误。但相对的，这种职业难以养成，刚开始 PVP 也不太强势，属于比较偏好 PVE 或副本的玩家游玩。像是玩到后期非常需要主坦的时候，可以再透过转职的方式转换，但游戏越到后期技能书也就越贵，即便可以随心所欲切换职业，但你可能已经投入大把心力在另外一个职业上了，所以真的是属于非常有钱的玩家才有可能做到这件事。虽然捍卫者不太适合打架，但另一个分支狂战士就不一样了。狂战士就是典型的近战输出角，除了晕眩技之外，某些技能还有着少有的击倒属性。因为血多皮厚伤害也高，在瓦尔哈拉战场常常看到一个连续技下来就直接把人蒸发的氪金大佬，卑鄙的残血无敌技能也让他在单挑时充满优势，算是喜欢近战暴力输出加上打 PVP 的课长最适合氪金的职业了吧。而在看完大课长用的战士系后，接着就是平民无氪玩家的好朋友盗贼系的角色了。看到这职业拿弓箭就知道，这是一个在射程和生存上相对强势的职业，也是初期的拓荒墙角，且因为相对不吃 MP， 续战力甚至比法系还要更好。而第一个分支弓箭手就是目前 Meta 中的 Meta 了，有着仅次于法系的攻击力、优秀的回避和命中技， AOE 伤害能力也不低，除了爆发力和防御力稍微低一点以外，几乎没有明显的缺点。再加上抢怪又快又准，刚开始如果真的没有资源，就先用弓箭手开局，已经可以说是国际共识了吧，也相当适合多开或是当做自己挂材料小号的玩家哦。而如果你想玩的更有技巧一点，那可以来看看刺客这个分支职业。刺客的特色就是最高的机动性和爆发性的伤害，
它的皮虽然跟弓手差不多软，但因为有前行技能和高伤害，相当适合挂网队伍的主要物理输出。在多人 PVP 则是以补刀和暗算为主，虽然说单论对砍能力的话绝对是弱于狂战士啊，但想要杀法师之类的薄皮嫩肌的话，还是刺客比较适合哦。而最后的最后，就是有大爱的玩家才能游玩的补师职业祭司了。祭司系的特色只有一个，那就是补血。他拥有全游戏仅有的补血技能和团队加速，不管是哪个分支都有强悍的硬度和耐久力，可以说是相当适合挂网的职业。毕竟能省水就等于能省钱，而游戏中又是金币从前面缺到后面，因此算是副本或挂机组队中热门的好队友。但相对的，身为奶妈的代价就是伤害低的可怜，可能相当需要团队带大才容易成长。而他的第一个分支圣者是唯一拥有复活技能的职业，另外还有多样的 buff 机和补血能力，算是游戏中唯一且最专业的补师，也是游戏中后期的热门组队人选。虽然在 PVP 因为伤害低很难抢到尾刀，但相对的只要你还有蓝，就几乎不可能成为别人的尾刀，因为本身太过拒绝交流，就连野外 PVP 都很少会有人想要找圣者下手，算是适合偏好团队的 PVE 玩家的角色吧。圣者也因为可以自带 buff 的原因，若是想要长时间放置的话，几乎是可以久久检查一次状态就好咯。而圣骑士也差不多，虽然不能复活，但拥有更硬的硬度和大量的团队 buff， 要在队伍中才能发挥真正的价值。如果单论生存能力，可以说是全职业最优秀的，但相对之下，不管是定位在弹补打这个职业的表现都有点尴尬，导致选择圣骑士数量也不怎么多。目前即便是大氪也没有太优秀的表现，算是落落少数不太推荐的职业吧，只能期待看看官方后续会不会对圣骑士这个职业做一些改动调整。以上就是落落对于本次八大分支职业的基本介绍。虽然这款游戏无氪和大氪长之间的差距依然不是太容易弥补，但只要你选对职业，在初期练功和主线上也能相对轻松。且由于 PVP 基本上是多人混战，即便你是无氪，游戏中也可以靠组队练功和工会系统认识到许多志同道合的伙伴，依然能够稳定的向上提升。或是想要一起讨论奥丁审判的相关内容，也可以在下方影片描述栏找到洛洛的 Discord 群组加入。最后，喜欢这支影片，不要忘记帮洛洛点击一个喜欢，后续还会再产出相关的攻略影片。我是 Shrewd Bird 洛洛，我们下次见喽。